为了迎接9月9号国民体育日及鼓励县民多运动，台东县政府于9月7号在森林公园办理社区足球联谊赛暨各项运动体验嘉年华活动。台东有最好的天然环境，最适合大家做户外的休闲运动。我们今天在国民体育日的这一天呢，我们特别邀请台东的乡亲到森林公园来，然后大家一起来健走，一起来做户外的这个亲子的活动。那我们希望台东的乡亲都能够运动久，健康久，打造台东成为一个真正最喜爱运动的城市。颁奖表扬体育有功人员及团体后，参加3公里健走的民众携老扶幼的走入森林，在假日早晨享受芬多精的洗礼，适度的运动量后，再回到草原上投入羽球、网球、篮球、桌球等运动体验。台东所在综合报道。